就是我们主要是那个就是一个记者会啊。不过我想还是借这个时间就是几分钟的时间跟大家介绍一些社务线来的一些现况可能今天是讲到手术了所以我们就主要是讲那个手术的部分所以这边我们可以先从这个目前这个我们台湾10大癌症的发生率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最新的资料社务线已经在最近它已经有新发个案达到有4392位它是在10大癌症它的发生率是排第5名所以这么这个讲国语可以了这社务腺癌它发生率是逐年增加，现在是发生率是第5名它也是那个癌症死亡原因的第7位我们可以看这个社务腺癌的一个从这个1979年到现在2009可以看到这个一个发生率在很明显的一个增加所以社务腺癌的一个诊断跟治疗都是我们目前急需要的一个课题但是社务腺癌早期并没有明显的症状很多像我昨天才一个病人，他54岁他以前都觉得这老人就讲就放着这种大家拢有这情况拢无来处理啦拢无来检查所以讲伊个讲要拉肚子到别家医院看后来经过一些检查他已经是骨骼有转移跟第4期来所以有时候那个54岁等于说在拍片时阵讲到这我无啥物艰苦一来医师就宣布讲我已经得这无状了包括第4期所以迄阵是我看病人本身跟他太太都非常的震惊也是非常心情都非常不好所以早期社务腺癌没有明显的症状到有时候有些是到更严重是到骨骼转移骨骼疼痛才发现的我嘛是捌看过有47岁的伊是讲骨头疼拢疼袂好去按摩去到最后去看骨科看脑外去开刀了讲伊这骨头怪怪就是转移来所以这个也是这个图是给大家看这比较严重的你看这骨头你看这边拢做侪黑点这核磁共振你看这个都被癌细胞占满你看这规个咱的脊椎骨你看这站这位全部拢是有问题所以社务腺癌它的其实是变化多端它可以从很早期我们有机会把它医好，也可以说比如说一发病它就变成一个很严重的疾病进来这一个拢拖过这种的治疗方法都不一样早期诊断就是爱肛门指诊PSA 所以这嘛是大家讲的早期差不多以前车拢讲50岁我刚昨看了一个病人讲54岁就已经 PSA 406我看过上悬的 PSA 正常是4以下，等于7700所以是足恐怖所以早期诊断就是爱定期这大概50岁以上要肛门指诊就社务腺的肛门指诊是为肛门那里个摸看有什么异常的硬块，然后来做社务腺特异抗原这个是抽血的大家拢讲 PSA 所以这个见诊你若讲50岁以上建议是当拢爱检查一下才能可以早期诊断就是讲正常是4以下10以上就爱切片4到10就是爱看经过医师评估看爱切片检查所以这4以下算较安全4到10大概国外报告讲25%有可能是癌症若大于10可能超过一半台湾大概4到20是18%大概1/5所以1/5这几率嘛是算悬所以还是需要进一步检查不是讲管不了，就一定是癌症最后还是要讲切片检查才病理下判断是不是社务腺癌大家看这正常生做安尼拢内底拢水水这内底拢变种凌乱，这就是癌细胞切片就是用超音波为肛门安尼做真做系统性的一个切片爱做讲10到12张的切片
哦，这一个爱做甲大家强调的吼，一届切片讲无吼，袂当保证无啦。哦，我就因为迄猎物线，你若讲较大粒，啊你用做等于一个苹果吼，啊内底有一个所在可能歹去，你安尼甲切，甲安尼切看，啊有当会，因来讲伊的范围较细，你有当在做切片时阵都会非常照顾，所以一次没有不能保证一定没有啊，但是几率会下降，还是要定期追踪，看要不要做切片的必要安尼吼。哦，啊，这一样吼，咱一样个癌射物腺癌吼，就交其他癌症相共吼。话讲啊，这有诶讲配着，哦，你嘛射物腺癌，啊嘛搁拢好好呢，可能哦7、8年哦，10几单拢好势，哦，拢无安怎啊嘛，活动力都很好。啊，有诶讲啊，就听伊讲，哦，射物腺癌啊，结果无几单吼，就做歹吼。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吼，就是叫做病理分级啦。啊，病理分级要安怎比喻呢？就是讲一样是癌细胞吼，某它恶性的，啊某它良性的吼。比喻就是讲，它拢是假设都是坏人啦吼，有的可能是去顺手牵羊啦吼，我伫卖场啊偷摕一罐物件，那有的可能摕一个枪去给就是杀人放火吼，所以这就是这比喻啦吼。啊，所以伊这有一个分数啦吼，叫2到10分啦吼，那2分可能就是一样是癌细胞嘛，都比较恶性吼。10分就是作恶的吼，就像迄啥物杀人放火吼，比喻上就是安尼吼。哦，那另外就是讲，咱射物腺癌要决定要安怎治疗，爱去看伊的范围啦吼。哦，咱这看伊来做核磁共振跟骨骼扫描吼。啊，这上面意思讲，啊这处失火了吼。啊，失火如果是在咱这假设吼，这教室内底啊，应该已经甲扑灭安尼就代表无代志。啊，若讲已经烧到外口去啊，是规个厝拢烧掉，拢已经起火啊，这就总歹收拾的啦吼。所以就是爱看伊个范围，咱再决定看安怎治疗。像讲你这像这规个骨头拢是吼，这开刀的，这个时候开刀可能就没有那个那么好，就没有那个效果了吼。啊，如果是在里面放在射线里面，这个就是有一个开刀的，就是开刀可能可以把它拿得干净嘛。哦，啊，那个这图来看，大家就更加清楚啦吼。你看这是射物线吼，你看你这个是包在里面吼，第1期、第2期拢在内底。啊，你看这第3期就食伫外口啊吼，咱袂食去出精啦吼，我食到膀胱啊吼。啊，淋巴结吼，淋巴结图嘛是算第4期啊吼，啊较严重的是骨骼瘤吼，所以从这些图更大家就会比较清楚吼。啊，所以大概射物腺来治疗，就是爱参考讲分期吼，啊 PSA 偌济啦，调这个格里森分数，就头拄讲的这恶性的程度吼，来做治疗，做它的治疗计划。啊，所以今日主要就是讲着迄个局限性吼，就是讲这局限性，咱只要适合用开刀的方法来治疗吼，就是所谓的根除性疗法吼。啊，若讲年纪足大的吼，还是较无恶性的吼，人讲就先不治疗啦，像变成几岁啊，啊嘛，搁是早期啊吼，有讲先无治疗嘛，搁这个要看情况啦吼，还是其他的一些微创的手术吼。啊，所以开刀第一个爱局限性吼，啊，讲比较年轻的啦吼，健康状况吼，会当有法度接受开刀吼。啊，若讲其他出血倾向吼，是已经转移的，不适合开刀吼。啊，开刀就是有这几项啦，就是传统的开刀吼，啊，佮有腹腔镜吼，啊，叫咱今日讲的主角吼，就是达文西机器手臂的辅助吼。啊，这达文西这像各位记者朋友以前都听过了哈，跟你哥复习一下啊。所以达文西经过早期这个第1代、第2代，什么隔一倍上新的第3代叫做 SI 它的手臂更灵巧了它无体积它无要更重安尼就是 Full HD 给影像给做清的啊，这个以前像以前咧足早的老师讲的，要开刀咱就甲开好大就甲内底甲摕好，再摕好清气啦所以刀要开得好，伤口一定要大那个伤口大当然开这个比较好拿干净，但是缺点就是你空嘴大不会难顾它会留下痕迹所以后来就进步到微创啦什么叫微创？微创就是用拍骨的卡来内底甲操作你看医生在家加一个内底的视野所以它就是出血比较少，恢复比较快伤口比较美观会讲安尼，都较美观
可以重点就是达到跟它一样的一个治疗效果了但是传统腹腔镜有啥物限制呢？就讲咱你就想象讲一个足深的一个山洞你摕2支箸足长的箸就内底要甲背甲要甲填创啥所以你的灵巧的双手你手我都从你是透过器械到那个很深的那个山洞内底点啊要内底甲洞要创啥所以被受到限制了所以机器灵活度有限咱那是反向你安尼你变一边，你要做一边，你要左边你要左边，你动作是无共的。你看这医师拢点你看开遮开遮看遮大家拢都活着都不太好重点无立体感所以这个反向这一个适应它的一个操作。所以就是在这情况下达文西手术就被发明了主要它有几个特点，一个就是它有真实的高解析度3D 立体影像大家看这内视镜有个不一样有两个镜头所以这是真正是3D所以以前拢做爱看3D 立体电影你若讲医师看开这了你大概开倒去，那就欣赏一部很实际的3D 电影另外它就有一个手腕关节叫做仿真手腕你看它就是在可以类似你的双手到很深的一个手术的视野下可以做很灵巧的操作它是一个符合人体工学的而且医师的养成都很不容易你若讲开这有当开腹腔镜开久了拢爱叫困一段时间这个可以比较无它符合人体工学它是讲职业伤害所以这个比较了这个达文西的跟传统手术跟腹腔镜的手术就是这几个3D 立体灵巧度高伤口是比较小，出血比较少所以高医泌尿科是配合医院政策积极学习的到国外学习到台大这边学习参加要求国内外专家来科内演讲所以我们就是有成功完成这个达文西的一个手术了所以其他的部分可能一寡放射治疗啦是一寡这可能就是我就先讲到这边啦这是一寡射物腺癌，其实射物腺癌晚期还有很多一些那个不同的治疗方法然后想今日就讲到讲到手术的部分我们的就不知道晓得各位记者朋友有没有什么问题要问然后呢，我们也请到我们那个辛先生这个就是接受这个达文西手术的一个个案来这边对，我们很欢迎辛先生就是我们新闻稿上面第一个案例的辛先生。那如果大家有什么样的问题，可以问我们辛先生。那有关达文西的事情，就问我们的黄医生。请问黄医师这个射物腺癌是怎么发生的？现在很多嘛。对，这个射物腺癌是真正是做奥妙的它主要它为什么会发生今嘛就刚才这个有三点是确定的啦，一个是跟年纪有关一个是年纪一个是它有一个遗传性它遗传性就是大概9%会遗传所以你若讲本身你若讲有这个罹患射物腺癌，他的那个兄弟还是那个儿子要遗传，还有一个就是它有种族间的差异性，种族的差异性，就是说那个非裔美国人就是黑皮肤的那些，就以前怎么叫黑人那些比较发生率比较高，白种人次之台湾亚洲人比较少，但另外一个大家拢会比较想讲这交男性荷尔蒙有关系无？讲这以前咱咧射物腺咧无线爱男性荷尔蒙男性荷尔蒙迄才会生，
对大家咧就想讲，你荷尔蒙愈悬，感觉较容易生射物腺癌。其实这荷尔蒙交射物腺癌的关系迄是扑朔迷离啦。要安怎讲呢？你若讲早期你讲把迄个睾丸切掉迄个查甫那个人就一辈子不会肥大，也不会射物腺癌。但是我想无人去做这种代志啦，讲你预防得射物腺癌，你大概少年就甲蛋蛋切掉无人安尼做。但是我们再回头一想年纪越大，搞不同男性荷尔蒙是愈悬啊愈低，是愈低的。我们年纪大了，讲男性更年期啊，荷尔蒙倒低，佮年纪越大，你射物腺癌是悬起来。所以这中间的关系其实是做非常的一个奥妙啦。所以就是讲，交很多癌症相关，就是做确定的原因也无做清楚，然后这就是有可能是那个年龄老化还是基因的部分跟一个人种的差异房事过多啊，怎么房事过多也会射物腺癌？这个佫做奇妙的，因为有人国外嘛有人报告讲。你无做性行为，发生率变得较悬。所以有人讲真正有一篇安尼讲，我讲你做了几届安尼，发生率比较低请问病人有什么症状？这症状这就是这个就早期没有什么症状啦。所以我头头讲的就是，因为伊在说早期你个交一寡频尿、夜尿还是交这个射物腺肥大做成的啦。早期无症状然后所以很多就是讲都是比较严重血尿啊，是讲真正也是到骨骼才发现的啦。所以这边就是个强调讲早期就是干那克这两个啦，一个叫做肛门指诊肛门指诊咱来看伊解剖位置，咱尿路线是生在迄个膀胱的下面到肛门直肠就在后面所以咱就医师经过。就从肛门口做一个润滑然后指头去摸了肛门指诊另外一个就是这个给讲的就 PSA 啦，射物腺特异抗原早期来克这两个啦所以我应该讲头讲一个54岁你若讲伊50岁去检查，应该袂拖讲即马 PSA 已经400几，已经都拖骨头安尼啦所以他在几年前他不觉得他有什么症状，他是该来的已经还严重安尼。那个肥大跟射物腺癌有没有一样？肥大不一样，肥大是良性的啦，肥大就是伊增生啦但是它造成阻塞像讲摆放放尿爱做细杠的，搁爱踮咧底咧尿流细小无力还是肥大。肥大它是不同的疾病，它是良性，它就是肥大，但是没有癌化但是有人会感觉讲，是安怎我本来是肥大，久了那会它可能同时发生啦。因为你肥大，来泌尿科，来病医生就会甲你这指诊 PSA 弄会测，你若讲有异常就会甲你检查。所以有的是说，你开始可能肥大嘛有，癌症嘛有，更不是讲肥大就一定变做癌症是安尼观念上是这样的。肥大也是可以使用这个手术处理吗？这无共的这个应该够有一个图那个我们肥大这个所谓它肥大长的地方跟癌症长得不一样，肥大是叫做中间咱比喻的是像比喻的就是像那个肝还是柳丁咱肥大是长在那个果肉迄所在啦。这个癌症是长在周边区周边就是像伊皮遐外口遐所以你若讲癌症规个切掉，就是你规个拢爱切掉，咱搁接起来若肥大就是像迄内底甲迄果肉迄肥大都发生在那里，所以你甲迄果肉甲挖掉，互伊放尿会通安尼。所以这两个的开刀是完全不一样的王医师，他这个那个辛先生嘛辛先生他的肿瘤多大？肿瘤他就该看伊病理报告，我印象是大概1.5公分遐。1.5公分你这边有提到那个什么抗原那不然你平常如果说他那个抗原抽血就可以发现抗原高就是癌症的，这是一个指标嘛就要怀疑那个抗原应该正常的是什么？这边有这边就正常参考值是4以下。4以下。这边这上面这张都有写这里没有
不是。新闻稿没有。正常是4以下了哈。啊，一般建议10以上要做切片检查了哈。10以上要做切片。4到10之间哈，要来跟就是有一些，就是一个灰色地带了哈，就可能要做一些其他的指标了哈，包括说它的一个密度啦哈，一个游离型，看它的一个比例哈，还有它的一个年龄参考值来进一步判断要不要切片哈。一般以前没有达文西的时候做那个内视镜手术或者其他什么，它会有那些尿失禁跟性功能的障碍。这个风险。这个是风险是都有了哈，因为咱比喻哈，想要这个问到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啦。讲到这个开刀哈，跟那个性功能会影响哈。那你当比喻的是那边，咱查甫人勃起的神经哦，那个就像走在那个射物线旁边啊，就贴着它走过去啊。咱比喻的是讲，像讲你要把苹果苹果肉要甲切掉，苹果皮要留下来。还是洋葱皮，你洋葱爱甲切掉，洋葱外口一层膜爱甲留落来。所以这是足困难的啦。嘛是爱看实际的情况啦，就是讲肿瘤你若讲真正遮着啊，你讲要一定要保留，这有实际的困难啦。你若讲拄肿瘤无甲应用着，袂当甲这两个甲留落来。所以大家当你想象讲要去留你的神经血管不是遐简单。洋葱皮爱甲留落来，苹果皮。比那个下的苹果皮也给欧掉，苹果也给切掉，所以要看实际的状况啦。刚刚讲到说达文西的优点就是它可以3D 的视野，它可以放大比较精细，所以如果在做那个神经血管的保留它是会有比传统腹腔镜有更大的一个优点。那辛先生他本身是几期啊？第2啊。也是2期。那做完之后，辛先他那个花费多少钱？花费花费在23万左右。23万。大概目前定价都这样就是各大医院都定这个价格。做完之后隔天2天就出院了。这个出院这个因为我们是采取比较是可以出院的但是这个出院那个尿管我们还是建议说要那个，我怕今日长期无法度顾啦。因为迄条管介重要，伊若甲毁掉若去带着这开刀就是前功尽弃安尼啦所以我会讲说，你说出院是可以，但出院我想那个尿管还是要放着，一般是1个礼拜才会复原啊。我是安尼建议啦，所以。我问一下，新先生，你开掉偌久啊？我上个月才开了。上个月开完。上个月啦。开完到现在。已经一个多月了现在那个频尿和夜尿的困扰。可能辛先生可能因为他本身有他有在洗肾所以他尿不多了，所以这个比较不足所以可能这方面就请记者朋友反正这方面他可能比较不适合讨论这方面的一个情况。那射物线如果全部切除，可不可以？射物线把它全部切除，会影响到身体什么？你说影响到什么？会不会影响到身体射物线？它不是必要的啦，就是说你没有射物线还是可以活得好好的，但是射物线就是会跟我们的那个性功能跟那个排尿的部分会有影响如果老人家把它删除掉，没什么影响，没什么性能力的。这不是安尼讲说实际上大家讲它到底有没有这个可能每个人都想法都不一样啦。就像讲，起码都就是感觉做热门的新闻就是安吉丽娜·裘丽嘛就是女生讲惊到就来甲乳房切掉。我无女生没有性的限制就对了男生讲你切掉男生应该都袂使所以搞不好日后有人会做，然后跟目前的国业证据是不建议讲预防性的。如果严重的话，还是可以切除就没，不会影响到身体健康，对不对？但是要有些证据嘛，那以后上无讲这用袂着切掉安尼因为这切掉嘛是有一寡风险刚刚佮强调的是，你若讲已经做严重的弹出来，甲开刀就无意思无。
哦，像他这个达文西手术切除完，不用再做那个放疗或化疗。目前就是如果都手术都拿得很干净是不用，就是 PSA 如果都降得很好是不用啦。但是，但是还是要强调，就所有的一样的癌症都日后怎么变化，我想我们都要很密切的追踪啦当非常料按照变化当然我们医生不敢打包票了，这个时候我们还是要密切追踪他的情况。辛先生，你这个手术完了会不会很痛？不会痛很久吗？不会。不会很痛，对不对？对对。伤口的复原状况是怎样？都没安怎的对吧？嘿啊，伤口足细啊。足细啊，所以不会影响到你感觉足疼呢，对不对？没，拢袂哦。哦，不是医师给你用这个麻药药。无啊。哦，是啊。啊，开了是偌久出院？开了我不久。一礼拜外。一礼拜外出院，所以这个伤口完全拢好了。拢好啊，因为。现在讲人要翕，要你翕，我先不一定来。哦，即摆行路上，拢不要紧对。哦。伤口要往化，要用水会化得出来哦。会啊。这1公分遐啦，有一个，咱讲爱甲迄简体摕出来，所以迄去砍掉伊受限的大小有关的。你讲摕了，你有一个微微出来啊。你要有一个会有一个比较大的啦，其他都是小的。主任，你刚刚提到的是说用达文西，就是在它的神经血管的那边那玻璃啦，玻璃就是讲你想象讲连啊做平的，毛跟你吹你一定要做精确你再当个做精确拎起来，动作再当它破开啦。玻璃就是更可以精确的把神经血管做个保留啊，维持它的一个性功能啊。现在你这个手术完了，你一寡这排尿，一寡这功能上有什么改变吗？这可能有当去牵涉个人啊改变是感觉排尿较顺畅无？可能有，但是我时阵的少了。袂像较早咧讲好定咧放尿放无。安尼就差足济啊咧。啊。有时你坐到马桶里放无？放。即摆就较想要放尿安尼。即摆较有这状况啦，对啦。嘛，像我尿迄紧嘛是，有时就起来，嘛无就较忍耐啊。就是安尼，我唔晓管走去看那个泌尿科，要彻底检查。成功案例。谢谢，我嘛是感谢辛先生啊，来做热心的啦。这也是要帮助很多人啊，把你的经验跟大家分享。很小。对啦，你看的呀。要脱裤子嘞？不，我没脱裤子了。一共是几个伤口？6个。6个。可是你看到中间这个小伤口。达文西也要用6个伤口，不是说3个还是2个就可以。一般在5到6个啦。5到6个。哎呀，要看情况啦。手上伤口6个伤口的对了。那这个是。顾名思义啦，你讲叫做射护腺特异抗原，就是射护腺在制造腺里啦。所以伊若有一个正常值嘛，悬起来有大概有2种、几种可能，一个回答嘛，一个发炎嘛。咱较惊就是有癌细胞嘛，所以悬，要知影有癌细胞无，就是爱做迄切片的检查较清楚安尼。就是讲悬起来，正常，敢若咧无穿。身高有2种可能的。回答发炎但是有另外一个可能就是癌症射护腺癌啦早期你受腺癌早期无症状啦